如果 P 这么高，我会想要玩。我先玩小号，我先玩 Dog King。Dog King 登场。话说我这账号好像开的错，就开始赢了。我们已经找到了胜利的方式了啊，就是越搓越强。我还想要试试阿特的棒棒，阿特的棒棒改强过。我们鬼步点燃，直接全力攻击。阿特的棒棒，选鸡皮，选鸡皮的话，我们选个 AD 啊，就不用玩了。阿特登场，直接疯狂爆锤鸡皮，极致回血，极致爆锤。好那个呀，七十几P。无情爆锤。啊，我们推线，把线往回来，线回来的时候我们就爆了他。啊啊！想一下，我们很强，我们很强。啊，好菜呀、啊，中路，牺牲了一点点的资源来摧毁他们的打野。不知道，因为葛雷夫没有红的话，他的前期做不了事啊，所以我们这么干是必要的。哎、欸，葛雷夫没有红还能做事哎、欸。啊 ，GP 嘞 ？GP 就这样子乖乖甘愿给我贡献吗？就这样吗？转转，疯狂特朗德！我要出什么？我想一下，我要出三项。哎、欸，我要出布里破坏者，我出布里破坏者就好了。现在这么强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阿特好痛哦！这个阿特的棒棒好痛哦！那我这 Q 一下伤害不同，反正哎，那不然我出 CD 了吧？那我出 CD 血吧，不用出什么忍血什么，出 CD 血。不行了，要出忍血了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惨遭空先。你连个阿特都打不赢啊！吃西瓜喽！哭啊！还在那边扣，你再扣啊，你再扣！你再来啊！你过来啊！你过来啊！嗯嘿嘿嘿嘿！哎，阿姑你慢一点行不？GP 统治的实力侦查，感觉跟我一样烂，估计。哭啊！他想出三速血，他那个缓速，感觉我有三速血后很好，很好扛哎、欸。嗯，都这么想出了就出了吧，真的、啊。直接回满血，真爽！是的，哎，差点忘了捡。下路爆炸，我们必须赶快拿点优势出来。你是啥？会痛啊！会痛！会痛啊！会痛啊！抱歉了。我们就是这么的无情，我那个 Q 就这么的无情，我自己都被我的伤害吓到了，早知道我早点dive他了。步履破坏者，等一下直接给他粘过去。嗯，下路再度无情爆炸吗？这游戏打来打去，终究还是看看下路长什么样子啊。你哪是我对手？你别闹了，在阿特的棒棒面前，你什么都不是。吃我们的棒，嗯，我想一下，我觉得我需要的是吸血，但是要同时增加一点硬度。感觉手套啊，会不会不够痛啊？我怕不够痛，算了，先这样吧。九头蛇呢？我出血量装了，要出九头蛇、哦，泰坦吧。现在我会摧毁他们的边线，队友要送慢一点。我们摧毁边线的速度是极快啊！希望队友知道怎么样收慢一点。无情 BD， 收慢一点，拜托，守住。
守住，然后收慢一点，加油队友，干巴队友。一个打两个最肥的，还是换掉了一个。物价五百多万，我们 Q 是打155的 AD 系数啊，其实吃很多 AD 系数。哎，全部人都在塔发呆，对哦，没有，那边根本没有塔，他们就在发呆，也不是塔在发呆。高速 BD。你就这，要是刚刚有鬼步就不会发生这种事了。没事啊，我们这次有鬼步了。再撑一下，再撑一下，我这个叫做全英雄中最快 BD， 最速 BD 传奇。撑一下，队友，撑住！干起红！早知道就不打他了，早知道我就把巨鹰拆掉了。我们根本高速攻击村庄大师。老干，其实我可以老干的，我应该遇到人就老干吧，我根本就没必要打。神经病，真的是小丑。你就是个名副其实的小丑 ，you know？ 你看，你们又一堆来抓我，就这，你们就这，哇！队友起飞！哎呀，这刚称赞完你，不能称赞你呢。他们打输了，打输一个 AD 啊，不简单。他们要吃四龙了，队友加油好不好？他们有要干任何事情吗？没有，已经开始挂机了，消极队友。哎呀，如果他们是个正常人，我这把已经赢了。你看，有希望啊，这把真的，即使你输了五等，我还是给了你们希望啊。大一下，大一下，哎呀，好菜！来，处理不了，我来处理。守一下，我直接直冲他们家。哎，拖他们回家，拖他们回家，不要他们回家，我直接狙，直接狙，不要他们回家。敲掉！哇，怎么来了？哎，不是啊，我敲掉塔了，怎么来？他怎么回来了？这些你们就只会点，你看，你们就只会点，你们除了点还会干嘛啊？你们就这，你们谁打分身啊？你们除了会打小丑的分身来炸我啊，你们到底还会干嘛？咦，跑，战神阿特跑。他们除了送头跟投降还会干嘛？请你们帮我分析一下我的队友，他们除了送头跟投降后还会干嘛？
你们帮我分析一下。2021还是最好胜的游戏，异想联盟。嘿嘿嘿嘿，阿特的棒棒，嘿嘿嘿嘿，阿特好痛哦，这么干是必要的。嘿嘿嘿嘿，阿特的棒棒好痛哦。嘿嘿嘿嘿，吃棒棒，吃我们的。嘿嘿嘿嘿，对啊，过来啊。阿哭哦，嘿嘿嘿嘿，啊，真爽。你就这，起飞。